青青翠竹啊，径落花王声啊，青青翠竹啊，径落花王声啊，郁郁黄花啊，乌黑般若儿，般一般计较，不要一般计较的般，若草字头那个若，般若念作般若儿，是妙智慧。郁郁黄花，乌黑般若儿。青青翠竹，又落法王生啊，青青翠竹啊，径落法王生啊，郁郁黄花无为般若啊。啊，青青翠竹径落法王生，郁郁黄花无为般若。哦，那个跟那个禅宗的发展到江东牛头禅啊，牛头禅跟那个道家比较有关系啦、啊。道家玄学，老庄的、啊《老子》《道德经》《庄子》《南华真经》呢。牛头禅呢是受道家影响啊，玄学化的禅学，所以才会发展说无情成佛啊，无情说法啊，无情成佛。道家注重心灵跟大自然万事万物的和谐，心灵跟大自然万事万物的契合，还有发展玄学式的禅学。青青翠竹，径落法王生啊，郁郁黄花无为般若。